Hello，各位大朋友、小朋友，我是阿文哥。今日我来介绍个两个呢，同神奇哦，司机短短的，生意十四天天，是看团一出来嘛？佢系爱团一种节庆用品，节庆用品啊，可能乜嘅东西吼，放鸭蛋、拍鸭蛋、煎豆腐、饼饼粘，乜嘅东西呢？那看到放鸭蛋，鸭蛋就是讲的是阿妹呢，放鸭蛋，哎呦，较拍嘅呢拍鸭蛋呢，哟，个是煎豆腐，煎豆它煎啊，有加这种意思，煎有看到哦，看到。没有笨豆的意思啊，哦，煎豆腐，哎呦，煮豆腐了哟，用个啥？叫我见便便餐呢？便便餐也系乜嘅东西？节庆用品，有团队嘛，有团出来嘛，对，4、3、2、1，看答案，米袋底下哦，来，自炮诶，有团到嘛？自炮诶，就会放一个鞭炮。哦，自拍诶，你去打自拍诶时间啦，迄自拍有拍落诶，拍诶有风诶，有枪诶，有蓝色诶吼。你见到火是啪啪啪啪啪啪啪，就变变战，系嘛？啊，故说呀，一只米亮诶呢，就按到这个米袋就系自拍诶哦。大家知道有生气吗？知道生气的人呢，拜托来同我倾赞、听热过来分享出去，分较多嘅小朋友、大朋友来学习合法来看下神奇嘅亮嘅咯，吼，安子说哈。